我在厦门的老街雨浇湿了我的发尾，昨天又梦见你了。我在白冰的海边，风卷起我的裤腿，昨天又梦见你了。你拿着一本挪威森林叫住了我，你瞥了一眼我的照片，我们对视了一眼，我猜你该是喜欢我的。我是在树影的流光里捕捉到你的，你低着头认真背词，风起的时候周身有好看的斑斓，仿佛知道有人在看你。你是在一个傍晚又突然出现，手上拿着两张五月天的票，可惜我来晚了，谁也没能进去。但高兴的是，你还在等我。你总是忘记吃早餐，忘记涂手霜，忘记秘密日期。你总是催我早起，陪我晨读练功，逼我吃水果蔬菜，婆婆妈妈面面俱到，有点啰嗦，但很靠谱。也许是不经意，也许是早有伏笔。说话要棋逢对手，恋爱也不能独木成舟。这是什么？只要我想去，在我面前分手。宁可相信那么爱争辩，我想留在厦门，我不想一辈子在一个地方困守。 我只想和爱的人在这里度过。我们残存，你独独是御风而行，我偏偏是一身安定。你都决定要走，我就不留了。曾经我们也是非他不可，后来却只剩一个人起起落落。曾经我们也咬着牙坚持过，后来却铁了心要幸福给对方看。来人你讨厌，可是这是我想要的吗？这不是我想要的。还好吗？爱了五年，你却想用一句还好吗和解。其实我想说很想你。